如果你的卡里每秒多出1000块，但代价是你要变成你手机里第3个表情包的样子生活1个月，你愿意吗？先别急着回答，看看你的第3个表情包到底是啥再说。现在找个最舒服的姿势窝好，让我们一起进入今晚的助眠时刻。注意看，这个男人独自一人带着他的狗，生活在零下几十度的雪山深处，没有外卖，没有网络，甚至连瀑布都冻成了巨大的冰柱，但他却把这里变成了让无数人羡慕的世外桃源。故事要从他顶着风雪抵达这座小木屋开始说起。在漫天风雪中，男人和他的爱犬杰克艰难跋涉，终于来到了这片宁静之地的避风港。他熟练地掏出钥匙，但门锁似乎被严寒冻住了。男人长舒一口气，终于暖和了。然而，木屋里的温度和外面没什么两样。要想真正暖和起来，他必须完成抵达后的第1项重要任务——生火。男人换上一件深色上衣，带着杰克来到屋旁的小棚子。这里是他的木柴仓库，堆满了过冬的燃料。他蹲下身，挑选着干燥的木柴。忠诚的杰克则在门口静静地守望。他先是在门口仔细清理掉鞋底的积雪，这是为了保持屋内的干爽。接着，他将木柴桶放在壁炉旁，用火柴点燃后，小心翼翼地放入炉膛，随后再将小块的木柴堆叠上去。这小小的引火物是现代科技给荒野生存带来的便利，能让生火过程事半功倍。男人不断向炉中添加更大的木块，直到火焰烧得旺盛稳定，他才满意地关上了炉门。没过多久，小木屋的烟囱里就冒出了袅袅炊烟。解决了取暖问题，下一个挑战接踵而至——饮水。男人走出木屋，发现平时取水的小溪和瀑布已经完全被冰封，巨大的冰柱从岩石上垂下，蔚为壮观，但也意味着他无法获得流动的活水。但这难不倒经验丰富的他带着杰克在雪地里穿行，这里的雪纯净无污染，是绝佳的天然水源。回到屋里，男人将一口大锅架在滚烫的壁炉上，然后把从外面带回来的干净积雪一捧一捧地倒进锅里。雪在高温下迅速融化，变成了清澈的饮用水。这就是荒野生存的智慧，利用自然解决难题。夜幕降临，屋外是无尽的黑暗与严寒，屋内却是一片温馨。男人点燃了几根蜡烛，摇曳的烛光让整个木屋的角落都变得柔和起来。他甚至利用了户外的低温，把门口的走廊当成了天然冰箱，需要时才开门取用。今晚的晚餐是番茄肉酱意面。他熟练地在烛光下切着蒜末，准备着食材。壁炉里的火烧得正旺，锅里的水也开始沸腾，一切都显得那么宁静而有条不紊。男人用木勺搅拌着锅里的酱汁，浓郁的香气在小屋里弥漫开来。第2天清晨，男人在一场风暴中醒来，屋檐下挂满了新的冰柱，一夜之间积雪又厚了几寸。但男人对此似乎毫不在意，反而很享受这种被风雪包围的安全感。他的忠犬杰克跑到床边，用亲昵的方式叫他起床。男人穿上衣服，拉开卧室的窗帘，窗外是童话般的雪景。他走到水槽前，拧开水龙头洗了把脸，感谢壁炉的余温，让屋内的水管没有被冻住。新的一天从清理炉灰开始，他打开炉门，用小铲子将燃烧殆尽的木炭和灰烬清理出来，装进一个铁桶里。这是每天的例行公事，也是为了让新的火焰能燃烧得更旺。随后，他又重新点燃了炉火，看着火焰再次在炉膛里跳动，男人感到无比安心，因为在夜晚，这里的气温会急剧下降。这盆火焰就是他和杰克温暖的保障。他给杰克准备了狗粮，但小家伙必须先完成握手指令才能开饭，这是他们之间的小游戏。在温暖的午后，男人翻出了一本相册，里面记录了这座小木屋从无到有的建造过程。每一张照片都承载着一段汗水与喜悦交织的回忆。正是当初的辛勤付出，
还换来了如今这个可以在风雪中安然自得的家。天气放晴后，男人带着杰克去雪地里玩耍。阳光洒在广袤的雪山上，一人一狗享受着这片天地独有的宁静与壮丽。玩累了，男人蹲下身，杰克便会乖巧地凑过来，趴在他怀里撒娇。日落时分，晚霞染红了天际，他们回到了小木屋。男人再次点燃炉火，却发现木柴所剩不多。于是，在夜色中，他带上头灯，再次走向那个小小的木柴仓库，为这个温暖的夜晚补充最后的燃料。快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，离别的日子终将到来。最后一天清晨，男人醒来后，拉开窗帘，最后一次凝望窗外的雪景，眼神中充满了不舍。他收拾好行囊，背上背包，带着杰克走出了木屋。在离开前，他停下脚步，转身向这座给了他无数温暖与慰藉的小木屋挥了挥手，像是在和一位老朋友告别。再见，小木屋，直到下一次重逢。男人拉上帽子，和杰克一起消失在茫茫的雪山之中。